它是甩汽车。什么是甩汽车？甩汽车了。甩汽车啊。嗯。说明看，转转汽车啊。嗯。哇，超级好玩耶！小乖又要坐电梯上来了。那就不要再这样子。哇，你要坐电梯上来哦。电梯打开了哦。小乖要轻一点哦。不要再大力点。哎，怎么它会跳起来？这里有几台车？一台、两台、三台。都是白色的，有没有一大块有黑色的车吗？我想要看一下黑啊，怎么大象也跑上来了？这个又不是动物园，很奇怪呢。这有多大？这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也跑上来了。还有不一样的颜色车。哇，小乖，你的大象怎么坐电梯上来了？好好笑啊你们！啊，怎么老虎也跑上来了？这又不是动物园。那我闪电麦昆也跑上来了。小乖吓死人了，这个警察也跑上来了。